台风过后，不少漂流木随着强降雨被冲刷到花莲西出海口。花莲县政府从10月13号开始也开放部分区域可以捡拾漂流木，不过在22号晚间到23号清晨呢，却接连发生火警。消防人员初步推测，可能是因为天气变冷了，有民众烧漂流木来取暖，但这个举动呢已经触法了。沙滩上大量漂流木烧成焦炭，旁边运动的民众路过都忍不住多看几眼。花莲吉安乡人化海堤，由于萧旋台风和杜苏芮台风带来的强势豪雨，大量漂流木被冲刷到海岸，但22号晚间竟然惊传火警。可能烤肉的款啦，叫人囡仔。啊，烤肉干就需要烧较济。啊，有的人就是没有公德心啦，你怎么烧会污染啦、啊？就连民众都觉得很不应该。22号晚间和23号清晨，仁化海堤遭民众目击出现浓浓黑烟。由于岸边还有大量来不及清理的漂流木，消防队不敢大意，紧急派员前往灭火。所幸火势及时扑灭，没有造成烟烧。目前就是没有看到有任何的民众有目击到是不是有人纵火的问题。那分队都会立即派遣那个消防车前往扑灭。消防队初步研判，可能是游民或有心人士点燃漂流木，而环保局也展开调查，若确认纵火，将会裁罚最高10万元。